转着，他从不与人纷争，他早已看淡双赢，如今脸上比以往多了几分沧桑。他曾经年少轻狂，为了江山疯狂，为了称王多少年来只有钢刀陪在身旁，当血流成不止，战争仍未停止，身旁兄弟斩将或征战而死。他得到了江山，放弃多少他最清楚，但已选择晚路，那还有后退的路。一路过关斩将，将有时也身受重伤，双手沾满了鲜血，却阻挡不了方向。从他单枪匹马直到一方称霸，他问过自己，除了名利还得到了什么？兄弟也有背叛，但多数还在身边，征战多年的兄弟，他们尸骨未寒。他得到的这一切也付出应有的代价，但是结果却成为不想看到的反差。身旁的人陆续离开，还有几人陪伴，得到的反而只有半壁的江山。半壁江山有多远，他想问但却不敢。他错了，但是他还是